当你的男朋友睡觉打呼噜时，能不能别打呼噜了呀？别打呼噜了，行吗？真的很吵，真的很烦。大晚上打呼噜跟那猪哼唧哼唧，你觉得好听吗？说好啥嘞？猪好啥？我说让你睡觉别打呼噜了，很烦，打得我真睡不着。谁打呼噜啊？我就没有打呼噜，打呼噜我是狗，我从来就不打呼噜。从来都不打啊？我都知道打呼噜烦人，所以我从来就不打呼噜。啊，行，行，你没打，你继续睡，睡吧，晚安，睡吧。Later。来，你别睡了，来，起来。我打呼噜，没打呼噜，确定是呗？来，没打呼噜，I'm feeling good。小鬼陪我找神了。我打呼噜狗。